腾讯体育8月16日讯，皇马欧洲超级杯遭逆转，洛佩特及执教首战告负，成70年来首位征赛首秀就丢四球的皇马主帅。洛帅换人调整列出昏招，撤下卡塞米罗等人，导致攻防全失衡，后三次换人更是换一个立刻丢一球。带着洲际赛事20场不败，杰森离开西班牙帅位的洛佩特吉执教皇马首战就得比告负，遭遇2016年1月波尔图林的二负葡萄牙体育，以来个人首场败局，也葬送皇马成为首支欧超杯三连冠球队的梦想。临场指挥上，相比老辣的西蒙尼，洛帅还是不够老道，几次换人调整都有待商榷。皇马开场闪电丢球，随后连入两球反超，62分钟2比1领先，可谓局面大好。洛帅的4231首发配置还是较好，控制了场上局面。埃森西奥与贝尔分居左右，伊斯科在前腰位置策划进攻，克罗斯负责疏导传球，卡塞米罗垫后防守。反超比分后，皇马似已一切尽在掌握。然而洛帅的换人调整却连出疑问手，他先用莫德里奇换下埃森西奥，导致左右反击威力尽失，只能靠马塞洛一人频繁压上推进。该打左边锋的伊斯科也没有阿森西奥的回追速度与协防能力。76分钟洛帅又用技术型中场塞瓦略斯换下防守能力最强的中场卡塞米罗，让摩迪回撤打后腰，更堪称败笔。三分钟后马竞便利用皇马禁区防守空虚机会，连续传递配合破门扳平。能担任第三中卫的卡塞米罗此时若在场上，可能丢球就可以避免。洛帅换上莫德里奇塞瓦略斯，不仅没改善进攻，皇马从71分钟到120分钟只有两次射门，反而导致攻防全面失衡。洛帅随后又用卢卡斯巴斯科斯替下伊斯科，马约拉尔换下克罗斯，本次的是其全场四次换人，加时再多一人，后三次换人每次均时隔不久，马竞便再度破门。马约拉尔上场后两分钟，科克便打入定胜局的第四球，齐达内追求攻守平衡，洛帅则重视场面控制，控球是其主导思想。可他也真是拉莫斯不愿仓促解围，短传给身边的瓦拉内，造成法国人在禁区前被托马斯帕蒂就地抢断发动反击。萨乌尔打入决定性的第三球。1948年的米夏尔吉普林首战赴塞尔塔后，洛帅是首位执教皇马正赛首战就丢四球的主帅。尽管不能因一场比赛就否定一名主帅，毕竟他到的时间短，阵容磨合不够，主将 C 罗离队，世界杯后遗症难消。不过至少赛季首战，皇马新帅自己交出的首份答卷也并不合格。Couture, The End 免责声明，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